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libTV AI 爆款短剧制作的第4节课程。上节课彻底解决了 AI 短剧制作里最让人头疼的人物多角度站位一致性的问题，学会了基础坐标站位法以及分层站位法。那今天这节课就是整个制作流程里最激动人心的一步，把前3节课这些不会动的图片变成会说话、会走路、有表情、有动作的完整分镜动画。这节课学完，手里的素材就不再是零散的图片和文字，而是一个个能直接拼接成完整短剧的视频片段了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上实操。现在跟着我一起操作，先把准备工作做好。打开 libTV，找到上节课创建的这个项目，点击进入无线画布界面。首先第一步，导入所有的素材，把第1节课生成的完整剧本拖进来，方便一会儿随时查看每个分镜的内容。然后把第2节课生成的所有人物、三视图、高翠兰的猪八戒、观音菩萨、高太公以及2个仆从全部都拖入进来，再把第2节课生成的所有分镜场景图、柴房正面的场景图以及高老庄庭院拖入进来，最后把第3节课做好的所有人物位置关系图也都拖进来，素材都导入好了，就可以开始制作第1个分镜了。今天会用几个最有代表性的分镜来做演示，覆盖了单人的特写、双人对手戏、多人互动、特效场景这4种最常见的类型。学会这几个，其他所有的分镜我们都能够举一反三。先从最简单也是最常用的双人对手戏开始。首先打开这个剧本，看一下这个分镜的具体内容。第1个分镜是2人地位悬殊的处境，朱刚烈委屈面对粗茶淡饭，女主盛气凌人。这个分镜里没有复杂的特效，也没有太多人物，最适合新手入门。内容清楚了，现在开始操作。第1步，新建视频节点，在画布空白处双击鼠标，弹出添加节点的菜单，点击视频制作的按钮， libTV 就会自动创建视频制作节点。第2步，连接参考图，这是最关键的一步。我们做出来的视频人物变脸、场景穿帮，就是因为这一步没有做好。把上节课做好的柴房人物站位图拖拽链接到这个视频节点上，然后再把高翠兰的三视图以及猪八戒的三视图也分别拖拽链接上去。现在这个视频节点上一共链接了3张参考图，站位图图1，高翠兰图2，猪八戒图3，一定要记住这个编号，后面写提示词要用到。第3步，编写提示词。这里我给大家一个分镜动画万能提示词模板，所有的分镜都可以套用这个模板，只需要修改里面的关键词就行。模板是这样的，按照这个模板，这个分镜的提示词就可以这么写。现在将这段提示词复制粘贴到视频节点的底部输入框中。第4步，调整参数。提示词写好了，来看下面的参数设置模型。这里我们选择 Cadence 2.0 Fast VIP 这个模型。这个模型生成的速度是最快的，效果也最好，是目前做 AI 短剧的首选。时长这里根据剧本里写的15秒来设置，其他的参数保持默认就可以。第5步，生成视频，所有的设置都检查一遍，没问题的话点击生成按钮，大概1分钟左右，视频就生成好了。大家看我的屏幕，这就是生成出来的。昨天不是挺能装吗？比那尿素袋还能装。从今天起，规矩我定，你照做，不然我就把你是猪妖的事儿传遍整个高老庄。我的主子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猪八戒蹲在右边，位置和之前做的站位图完全一致，人物的长相、服装和三视图也一模一样，没有变脸，动作和台词也对应上了。高翠兰双手抱胸说话，猪八戒一脸委屈，镜头是固定的中景，有轻微的呼吸感，非常自然。如果对生成的效果不满意，比如觉得人物动作不够自然，或者表情不对，动作不到位，不用重新写整个提示词，只需要修改对应的部分就行。比如觉得猪八戒不够委屈，委屈的不够明显，
就在提示词里加上眉头紧皱、嘴角向下，一副快要哭出来的样子。修改完之后，点击重新生成就可以了，非常方便。学会了基础的双人对手戏，接下来学一个稍微复杂一点的带特效和运镜的分镜。现在往下滑，这个分镜是剧本里的第12镜，观音菩萨突然降临高老庄，庭院金光万丈。画面内容大概是高翠兰和猪八戒连忙跪拜。开始操作，第一步还是新建视频节点，然后链接参考图。这里需要链接的参考图，第3节课做好的庭院观音降临站位图，也就是图片1，高翠兰的3视图艾特图2，猪八戒的3视图艾特图3，以及观音菩萨的3视图，还有高太公以及2个仆从的3视图，我们都需要链接上去。现在我们放大来看一下，一共是7张图，我们不要漏了。接下来是写提示词，这个分镜的提示词和基础分镜的提示词区别，主要是在于多了特效的描述和复杂运镜的描述。还是用刚才的这个万能提示词模板，在对应的部分加上特效以及复杂运镜的描述。提示词如下。现在将这段提示词复制粘贴到视频节点的底部输入框。参数这里模型还是选择 Cadence 2.0 Fast VIP 这个模型。时长设置15秒，这里要注意，因为这个分镜有特效和运镜，生成时间会比上一个基础分镜更长。现在点击生成，也就大概半分钟左右，我们耐心等待一下。好，视频生成好了，来看一下效果。朱悟能，你本是天蓬元帅，因调戏嫦娥被贬下凡，在此处占了高老庄。如今我奉佛祖之命，点化你西天取经，你可愿意？天空中的金光特效非常真实，不是那种很假的贴图。观音菩萨脚踏莲花缓缓降落的动作非常丝滑，高翠兰和猪八戒从站着到跪倒的动作也很自然，没有很僵硬的感觉。镜头从仰拍天空缓慢下移到全景，整个运镜过程非常流畅，没有卡顿。好了，本期视频所有的内容就全部讲完了。今天学习了如何把之前做好的所有静态素材变为完整的分镜动画，掌握了基础双人对手戏、带特效和运镜的进阶分镜等最常用的分镜制作方法。现在你已经可以独立制作出所有分镜的动画了。同学们，我们下期课程再见。